林哥，我们是真没有想到，你竟然是干这玩意儿！这才几天时间，你上哪儿去搞的冰箱？我哪有这本事？这是昌哥搞来的。没有想到昌哥的本事这么神通广大，这里1600台冰箱，我们这算不算是鸟枪换大炮了？去年这时候我们倒卖土鸡，今年我们却倒卖进口冰箱，真是令人意想不到。怪不得林哥前面说钱不是问题，原来是找好了发财的路子。这只是开胃菜，后边的货已经在路上源源不断的过来了。对了，林哥，国家不是禁止进口成品冰箱吗？因为要保护民族产业，现在只是允许国内组装，我们这样搞会不会出事？又不是所有的冰箱都禁止，对于容量超过了360升的冰箱，国家确实鼓励进口的，因为这被划分到了大型冷冻设备的行列，已经不叫冰箱了。原来如此，那这1600台冰箱，我们能赚多少钱呢？我们这一台进货价是248块，给常州的零售店批发价应该能达到380左右，毛利达到了每台132，但还要扣除物流、关税、人工等等，每台的净利润应该有100左右。林哥，那我们岂不是发财了啊？你这一批货就可以赚16万左右，后面还有源源不断的。所以我们有创新贸易，你们还怕我们没钱去买人家的生产线？是的，看来还是林哥厉害，总能给到我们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另一边，何茂松吃了亏后，和王经理抱怨起来：“我竟然被几个农民当狗一样的在耍，一辈子就没有吃过这个亏。我们还是放弃吧，现在找创新贸易谈，可能还有机会。”放弃？你跟我说，现在还怎么放弃？我们在这边来来回回多少次，待了多长时间了？老王，你是真不想干了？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反正我一回单位会马上打申请调离。为了你自己那点钱，搞出来这么大的事，你真当上面看不到啊？一旦曝光出来，这人肯定要进去，所以得赶紧和他撇清关系。你小子是不是觉得我说着好玩的？那你回去就等着滚蛋吧。不劳你费心，回去后我自己会打申请。何茂松，我警告你一句，自作孽不可活，别被猪油蒙心。说完扭头就走。这小子咋回事呢？往常都是言听计从的，难道这小子知道了些什么？算了，不管了，反正这批货能带来10几万的利益，大不了我再拿个1、2万出来去疏通下关系，只要保证自己不进去就行，哪怕从原来单位走人也无所谓。对了，林哥，我有一个事一直搞不明白，我们明明知道何茂松要过来搞事，为何还要16家工厂真金白银的去大量进原材料呢？难道你还对何茂松和那个李明志抱有期望？怎么会对这种利欲熏心的人有所期待？只是我联系好了张浩东，东叔同样是做跨国贸易的，实力不输李明志，这才是我们疯狂生产的底气所在，因为有人接货。怪不得林哥一点都不慌，原来是早有安排。如果没人接盘，我会冒那么大的风险生产，而且还有马昌的那个朋友袁海生，就是帮我们倒腾冰箱过来的，这人也在港城准备了一个很大的仓库，打算和我们合作大干一把，所以这些工厂的货根本不缺销路。过了几天，H 国李明志打电话过来，此时李明志已经没有了半点的脾气。马老板，我们之间的误会很多，但希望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合作。我愿意用合同约定的价格来正常履行收购。这会儿说正常收购，之前干嘛去了呢？早知现在，何必当初整出这么多事情？对了，你不是让何茂松给你订货吗？别提他了，这家伙利欲熏心，为了从中赚差价，不惜搞垮你们的工厂。这个事我是真不知道。你会不知道？别给我开玩笑了。听说何茂松为了你们共同的利益，已经被原来的单位停职，相关部门也在全力调查他。他可是为李社长付出了很多哦。